我没想到人家台湾人素养这么高，没想到人家的文化水准这么好，没想到做工程师的嘴巴居然这么会说，没想到人家台湾人这么谦卑，然后还说叫我要多学习一下。大家好，我是大陆嫁台湾的台湾媳妇。今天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大陆的亲友对我台湾的老公的评价，就是因为签证的问题，其实还有很多，大部分的大陆人都没有办法来台湾，然后也有很多大陆人就是完全没有见过台湾，也没有见过台湾人。因为自由行也有限制，还有那个医美跟团旅游也都是费用不低。除了那些在台商公司上班有了解一些些台湾人之外，大部分的大陆人对台湾的认识都是通过别人的嘴里，或者是网上的资讯来了解台湾。所以，在我还在跟我老公谈恋爱的时候，我大陆的亲友就是知道我老公是台湾人之后，而且在我的亲友还没有见过我台湾老公的时候，有些人就只是单凭听到某些人对台湾男生的 不好的评价。然后知道我要跟台湾人结婚之后，有些亲戚就直接摇头。然后就说你要嫁台湾哦，你真的要嫁台湾哦？会不会被骗呐？他在台湾会不会已经结婚了？听说台湾男生很花心呢，你对他家人有了解过吗？你去过他家吗？台湾人不是会歧视大陆人吗？哎，你去台湾的话找不到，哎，找得到工作吗？你在台湾没有朋友怎么办？我跟你说，台湾的老板很抠哎。就我结个婚跟台湾老板扯，结个婚而已，你跟我扯上台湾老板，哎呦，岛内的政治色彩很浓，太浓厚啦！为什么不找个家里附近的人结婚呢？人家某某某都是嫁了离家不远的某某某，听说嫁台湾3年不能回大陆是吗？那以后你就是台湾同胞了吗？以后我应该都见不到你了吧？天呐，说的好像我要去干嘛一样。然后听说那个某某某的女儿嫁到了香港，然后到现在都还不能工作。香港，喂，我没有要嫁香港好吗？然后巴拉巴拉巴拉说一堆，你完全没有想到的说法都有。也有一些认识台湾的人的评价，就是说，咦，台湾不错哦，我以前的老板就是台湾人，哎，台湾人很好，他们说话很好听，台湾人也超会赚钱的，听说台湾的福利很不错哎，听说台湾言论自由是吗？然后还有亲戚说他的亲戚，有2兄弟，很久以前就是20-30年前吧，被骗去台湾，然后就是失联了好几十年，就以为这辈子都见不到了。然后最近2年才见面，那个失联去台湾那个是大哥，已在台湾已经当爷爷了，就是后来就捐了很多钱给那条村，然后因此那些人就对台湾人的印象是很有钱很大方。亲戚听说有些嫁给台湾有钱人，然后在大陆的乡下大摆宴食，然后就去台湾好几年都没有回家回大陆了。总之，他们只是听说，然后没有真正的遇到过真正的台湾人，并深入的了解一般的台湾老百姓是怎么样的。所以今天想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同事及亲戚对台湾老公的评价。当亲友与台湾老公见面后，完全超出我的预期。原本我还担心他们聊天会不会聊着聊着就吵起来啊，然后我看来我。看来我想太多了。见面后，他们就是再也没有反对的声音，变成是你们什么时候结婚啊？你们什么时候摆酒啊？你们什么时候去台湾啊？那下次你们什么时候回来啊？我都还没有过去，就问我下次什么时候回来了。然后问这剧情会不会反转得太快了？到底是被什么迷惑到，让他们从反对到帮台湾老公说话呢？台湾老公那哪些细节征服了我的亲友呢？第一点就是套近乎，结识广东话。
我先生在见家长之前就跟我学了几句广东话，然后就用错角的广东话跟我的亲戚打招呼，特别是我一个姑姑，听到他用广东话跟他打招呼，他整个人超级开心的。他说，还说，诶，原来台湾也有人讲广东话哦。就第二点就是用尊称，长幼有序。我们习惯直接叫我姐啊、我哥啊，他们的名字，就是从来不会用尊称的。但是我老公他都很有礼貌的叫他们为姐姐或者哥哥，或者说叫弟弟什么的，反正就是用尊称，让我有一些亲戚觉得超惊讶的。但在我还没有领证的前一天，他就称我爸妈为爸妈了。其实我还遇到过很多女士结婚了，也不叫丈母娘为爸妈的，可能是觉得别扭吧，也可能是上一辈比较没有那么善于表达，以至于我们这一辈很多都跟自己的爸妈没有就是很亲密的感觉。但是在我老公身上，完全体现了那个什么是家教，什么是长幼有序。第三点就是有礼有节，长幼有序。奶奶说她是一个很棒的孩子，虽然我奶奶跟我老公就是没有真正的用语言沟通到什么内容，因为我奶奶她只会听广东话，但是也阻挡不了我奶奶那种犀利的眼神。我奶奶80多岁了，她看人很准。我奶奶说她对这个孙女婿很满意，我邻居一直跟我说她很帅，然后是个斯斯文文的靓仔。说他没有见过台湾人，这是他第一次见台湾人。但是，你老公真不错，你们还有夫妻相。然后有一次我是自己回大陆，然后他们就一直问我，诶，你台湾老公怎么不过来啊？多带他过来跟我们聊聊天呐。然后第四点就是说话很好听。以前广州的同事说跟我说，你男朋友说话很好听呢，你男朋友很靓仔耶，然后说看你男朋友的穿着打扮，跟以前我认识的一些香港的男生很像，而且看起来就是比真实年龄还要年轻很多。是不知道是不是他们比较会打扮还是怎么样？其实我老公在家是个不修边幅的 IT 男。然后一个在义山上班的朋友就说：“看你男朋友的言行举止，感觉很像他们公司的日本人。”然后第五点是很谦卑，很有学识。我姐夫在还没有见过我老公的时候，他们担心我会不会是被骗了。他跟我姐一开始是很反对的，后来我老公去广州出差。然后我就带他们去见我姐他们一家人，然后我姐夫一开始就是很严肃，然后聊的话题也是有点尴尬，然后但是我老公就是他的回答让我老公很惊讶，最后他跟我说：“你男朋友嘴巴真会说，诶，都赶上我了。”然后他们见面之后，我姐他们一家，包括我姐夫的公婆，包括我姐的公婆，他们都很喜欢我老公，他们说没想到台湾人这么素养这么高，没想到人家，他们说没想到人家台湾人素养这么高，没想到人家的文化水准这么好，没想到做工程师的人嘴巴居然这么会说，没想到人家台湾人这么谦卑。然后他说还叫我要多学习一下，反正就是一万个没想到，因为我姐就是。在我家里面说话还是很有话语权的，然后听到我姐夫这么说，我整个人就轻松了很多。然后更搞笑的是，我老公在台湾也有跟他的同学学气功，然后我还跟我老公说不要讲气功的事，以免他们不懂，然后就以为你是在学什么歪门邪道。但是在聊天的过程中，我姐夫就很好奇地问他手上戴的那个珠子是什么用的，然后我老公就直接跟他说那是气功老师给的，然后我就在一旁提醒他，我说不要讲那个啦，然后我姐夫他就居然说气功怎么啦？我以前也有学过气功啊，只是刚好后来没查到什么资料而已。因为刚好要高考了，我也没有再研究了。有些东西你看不到，但是不代表就是不存在啊。每个人都有自己的信念，你不认同，但是也要保持尊重。我当时很震惊。
担心他，因为不知道而误会什么。最后他送了一串佛珠给我老公。第六点就是会帮忙顾小孩，我老公很会顾小孩，把我姐的小孩哄得很好，小孩都很喜欢他。然后我姐就说，这么喜欢小孩的男生应该也不会差的。然后最后因为我一个侄子很喜欢他，然后刚好我姐她想要给我侄子认一个干妈，就是在广东有一个有算在广东有算八字的习惯。算八字的先生说，如果让小孩认一个干妈，可以让小孩比较乖，比较不会那么调皮，然后就认了我们当干妈，然后还专门过来台湾拜我老公他们家的祖先，就是我感觉还蛮神奇的。刚好是遇到了我侄子要考初中了，然后我姐听说台湾的妈祖很灵，然后要我回台湾。去拜妈祖，去让妈祖保佑，然后等考上了，然后再来台湾拜妈祖。后来就遇上了自由行签证的问题跟疫情，然后我表嫂说她没有见过台湾人，不知道台湾人长什么样的，然后来偷偷跟我讲说啊，原来台湾人长这么帅哦，这么有礼貌哦，不错不错，你真有眼光。然后我就跟我老公说了之后，我老公整个人超开心的。然后我那些表姐就表哥就说，一看就是很有家教的样子。总之，三姑六婆对他的评价都是五星好评。然后呢，反而他们觉得是我赚到了。喂，之前是有多反对，现在就是有多赞同的概念吗？我跟我老公在广州约会的时候发生了什么呢？我们在广州王品吃饭，然后在填那个客户反馈意见单的时候，那个服务人员就知道我老公是台湾来的，然后就很热情的过来打招呼，一直跟他聊天。换成，我在旁边很尴尬，也还说因为他是台湾来的贵客，所以招待我们美酒香槟。然后就是，政府的办事人员对台湾老公的态度是什么呢？在广州领那个，公证的单身证明的时候，当时遇到了一些小插曲吧，我整个很不爽。但是我老公他一直很有礼貌，然后那个公务员就叫我在外面等，然后他们两个就在里面办公室有说有笑的聊了几分钟。后来我就好奇问我老公：“你们在里面聊什么啊？这么开心，看你们有说有笑的样子。”然后我老公说：“他说，不是他们故意卡我们，是流程就是这样的。你们要理解我。我听到我还蛮震惊的。那个工作人员对我老公的态度超好的，比对我还要好。然后我老公每次过去大陆看我的时候。”都给我们带很多台湾的伴手礼，就是整个行李箱都是塞满的那种。然后他会给每个人都带，就是他们每，就是比如我姐啊，我二姐啊，他们喜欢吃什么，他们就会分别给他们带什么这样。然后还会跟他们介绍怎么吃，而且反正就是他们就很喜欢这种感觉吧，就是被人家记住啊，被人家重视的这种感觉。自从遇到我老公之后，经过了我家人去过去台湾玩，我发现我的家人彼此越来越靠近了，就我也越来越亲密了，特别是我爸妈改变了很多，整个人变得很柔软了，就是感觉是快要学习到台湾人的特色了嘛。以前我爸很严厉，严厉到我都害怕跟他讲话。我爸现在就是完全变了。来了台湾之后，他说以后想多出去走走，这是我一直意想不到的。人说见面三分情，不管任何人、任何事，你没有真正的了解过，真的不要随便去做评价。也没有来过台湾的朋友，在他们的眼里，我老公就是行走的台湾。让我很开心的是，他们都对我老公的印象很深刻，他们是发自内心的觉得他不错。我们也不去聊那些政治，更不会说要你承认什么，我们就当是一般的亲人之间、朋友之间相处，就是各自聊聊各自的不同。我对我老公，是什么评价呢？第一次见面的时候，他穿着很休闲，戴着一副厚厚的近视眼镜，IT 男，鉴定完毕。
但是深入了解之后发现他人真的很温柔，就凭他那口台湾腔就把我就让我醉了。然后说话就是很有艺术气息，就是行为举止啊，不管做任何事都很会为别人着想。来台湾后发现原来大部分的台湾人都是这样，遇到事情他会帮你用强大的逻辑能力给你分析为什么会这样，你可以怎么做，简直就是理工男的概念。然后有时候我只是想要一个安慰而已啊。出去外面不管对任何人都是客客气气的，不急躁，不随便发脾气。以前在广州有跟一个暧昧的男生出去吃饭，只因为在上菜的时间多等了一下下，然后他就很大声的态度很不好的对服务员说话。遇到这种我就默默的把他从我的好友名单删掉，更不会让他成为我的男女朋友。台湾老公很懂得尊重别人，不管做什么他都会支持我，他还会想办法帮我逛街，会帮忙拎包或者提重物。以前交过一个男朋友都说拎包太娘了，我才不要帮你拎包这样讲。他很体贴懂我的喜怒哀乐，跟你交往他也很真诚，更不会说遮遮掩掩什么的。跟你交往他会昭告他的天下，然后会带你去见他的朋友家人。他不会随便去评价任何人任何事，即使是他不喜欢的他也都忍耐。我发现很多台湾人都有这个特点，大陆很多地方就是都习惯用那个蹲式的马桶，他没有坐式的马桶他就是大不出来的那一种。然后因为我妈家也是蹲式马桶，然后还有大陆的公共场合也是使用蹲式的马桶，可是他从来没有跟我抱怨过一次，说也没有显露过任何嫌弃的表情，也更不会因此就说大陆落后。那时候我就觉得这个男的这么高的素养简直是千年难遇呀，跟他结婚肯定不会差的。然后我当时我就说要好好把握。其实来台湾后我发现我老公身上的优点是大部分台湾人的写照，真实写照。慢慢的觉得台湾整个社会气氛就是整个慢慢觉得台湾整个社会氛围大多都是这样。我一直很好奇为什么整体台湾人的品格如此好呢？后来发现台湾人从小就已经开始教育小小孩了。好了，今天说太多了，我要去给我的小孩做饭了。以后我会跟大家分享更多我们现实生活中遇到的人和事。多谢。